再来还有什么？里面有两颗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桂纶镁。今天我要来参加的是 L 的 What's in my bag 单元，所以我现在要来开箱我的包包。噔噔，是 Chanel 的22包，然后我的是最大的尺寸，因为我觉得背起来很帅，有的时候就让它垮垮的，就背起来就是一个很松弛的帅气感。对，其实我平常出门东西带的很少，但今天就是工作包的概念给大家看。第一个是水壶，上面这个很特别的是你清洗之后还可以经常使用的吸管，有的时候我们会上唇膏，不方便用那个旧口的，所以有一个吸管在里面，我们就不会破坏我们的口红。第二个东西当然手机，对，手机一定要带的。再来是我的小包包，这里面有一些小法宝。第一个是这个 Chanel 的喷雾，喷在脸上的时候会比较保湿，长途飞行啊或者是工作时间比较长的时候就会拿来喷脸，就会让自己的脸处于一个比较保湿的状况。噔噔，这是我的造型师送我的，它是一个往鼻子里面喷的一个它会在你的鼻腔里面有一个防护层，所以呼吸的时候就尽量可以隔绝一些病毒啊细菌等等的东西。再来还有什么？哦，还有一个大包包，里面有两颗球。就是呢，大家都会提醒我，因为有时候我耸肩比较严重，或者是你哪边酸的时候，你可以靠在墙上，然后按摩一下肩颈；坐的时候也可以坐在屁股底下按摩一下屁股的经络。所以就是我会准备两颗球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我很爱的一个东西，它是泰国的一个牌子，它是专门在做蜡烛啊精油的，它可以缓解你的 jet lag 啊，或者是你的腹部有点不舒服都可以涂，有点像是精油版的万精油。然后最后一个也是一个放松的精油，因为有些时候拍戏或什么都很需要让自己 fresh 一下的一个小精油。好哦，应该没有了吧。哦，环保的筷子，我的一般近视眼镜，我的墨镜，有些时候出去要伪装一下啊。我的钱包没了。对，介绍完毕。三样东西啊，手机嘛，钱包嘛，啊，第三样不会是一颗球吧？啊，只能再选一样，水壶好了。如果想要知道更多关于我的专访，请追踪 L 台湾，拜拜。